如何帮助嘉宾走出情感困惑呢？先来了解一下嘉宾的基本情况吧。各位请看，我们两个结婚十年，还有了自己的孩子，我现在觉得特别累，我就像养了两个孩子，他有的时候还比不上孩子。你天天就是把我当仆人看，使唤来使唤去，还总嫌我这不好那不好，我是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做了。我这样还不是你逼的，怀孕的时候要不是因为你这样对我，我也不会这样。你既然已经答应补偿我，就不要这么多怨言。我现在真的要精神失常了，请你别再这么折磨我了，要么我们好好过日子，要么请你放过我吧。爱情只是个泡沫。掌声有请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林先生，32岁，来自吉林，工人，有请林先生。女嘉宾王女士，31岁，同样来自吉林，个体，来，有请王女士，有请，有请两位。欢迎两位啊，你说他是个孩子？对。好，多大的孩子？孩子也分年龄段啊，这个学龄前儿童，小学的、初中的、高中的、大学的。啊，他是哪个阶段的孩子？他也就算初中的。那正好是青春期叛逆的这个时期，很叛逆吗？特别不听话。你看看，所以咱们找准了就好办了。有孩子没孩子？有。孩子多大？9岁。男孩女孩？男孩。男孩，一个妈妈带两个儿子，累不累？特别累啊！一个青春期，一个小学的，来说吧，说吧。成天的就知道玩啊，然后黑天白天不着家，打电话就敷衍你，一会儿回来，一会儿回来，答应的倒是挺痛快的，就是不实行，他不回来呀。我特别着急，问他在哪儿还不说。最严重的是我儿子4岁的时候，夏天高烧了嘛，我就给他打电话，因为我能再能干也是能力有限嘛，我邀他回来把我孩子送。也不回来了。你本身你小心眼儿，然后我要说上 KTV 跟谁谁去的，你回来你就一顿发牢骚，然后又生气又开始发脾气，所以说我也不敢说。哦，就你不回家的结论是因为你怕他说你，所以你不回家是吧？对。那你干嘛一个月按你夫人的说法有15天在外面啊？基本上一般时候就是朋友，有时候朋友在一起。吃饭了，喝酒了，完了，然后，嘎嘎就去 KTV 了。然后，一去 KTV 也就不想那么多了，就把所有事都忘了，忘了家里的还有。忘了家什么样了？嗯。那你咋过来的呢？这么多年。
我就自己坚持自己扛。那你儿子认这爹吗？儿子基本不见爹吗？等于认吗？不怎么太亲。不怎么没法亲。早上见不着吗？你送去上学对吧？接也是你接，功课是你管，对，陪着玩都是你。对。那这个爹有和没有一样啊？那也不行啊。其实大人倒没什么，但是孩子有时候他也会问，也会找。对，找啥呀？那你怎么说呀？就是妈，我要找我爸，我爸呢？你怎么说 ？KTV 呢？那倒不能说，那你就说你爸爸工作忙。我也不总在 KTV， 再说我也不总在 KTV， 我有时候就平时的时候去，就是去的时候，那就是闲的时候，干活的时候我不也干活吗？啊，对呀、啊，这你再不正常干活还得了了吗？这钱都交给家里吗？那倒是交给我，但是是钱都给我了，给我了，但是必须得存起来，花的时候必须得问他。哎呀。我就是现在就是说出来都挺自卑的，就是花的每一分钱都得朝他要，他同意了我才能去花，他要不同意。你工作吗？因为我不挣钱呢，我就服从他啊，听他听他的。你不挣钱啊？对，我十年都没有工作过吗？就在家带孩子。全职太太。啊，这个我假设啊，就是不排除一种可能，就实在也过不下去了。再让你工作，你找得着工作吗？你还愿意去工作吗？愿意去工作，我现在就想出去工作，就不想。老是想出去自己就是找活干活打工。啊。然后现在他就是变得跟以前不一样了嘛，咱俩掉个了。你对我的方式就是，我感觉你就一种报复我的心理。什么叫掉个？什么叫报复？就现在他就报复我，就跟我以前怎么对他，他就怎么对我。那他现在怎么对你啊？他也出去唱歌是吧？他现在。对我的方式就是洗衣服、做饭、打扫卫生，都得由我去做。然后呢？然后晚上经常回来晚，睡不睡觉？谁回来的晚？他就出去也出去玩啊，喝酒。喝酒。回来特别晚。啊。然后我都睡着了，睡着之后你说回来晚了，你就别叫我了，他得让我帮他又渴了，我得整点水；饿了，我得给做点饭。然后刚刚睡着。又给你整醒了，陪你上厕所。你说你这一天，你要不要我明天还干活呢？我怎么？这段时间持续了多久？得有个一年多了吧。一年多了。现在他就不像以前了。啊。跟以前就完全两样了。主要是他对我的要求太严了嘛，我就想自力更生，想要出去打工什么的。你现在出去打工了？你打工，你现在咱们就一县城，你能挣多少钱？一个女人能挣多少钱？如果我挣一百，我就花一百；挣一千，我就花一千。哎、我问问你，这么出去，孩子谁管啊？孩子不管了。有时我在家我自己看着，有时放在别人家。他现在不行，非常懒，现在什么都不干啊。一天在家我就是像大爷似的啊。然后有一次我出去干活，干了也就十天八天的活吧，回来之后了。我一到家看他没在家，然后我打电话，我说问那我在干什么去了，他说去他妈家串门，然后我就自己做饭嘛，不得我做饭，做完饭之后我上碗架柜去找碗，那不得吃饭吗？一找碗，这碗都没了，二三十个碗，我这碗怎么吃饭？这人把碗还吃了，我就给他打电话问，我说那个这碗都给我放哪儿？他说那个放床底，我说碗放床底下，然后我就上床底我周床我一瞅，哎呀，搁那个盆里头泡，全泡上了，二三十个碗泡，没洗也没洗，对，也没洗，你说懒得什么程度？一起刷那不方便吗？啊，行，一起刷方便，你慢慢你把那碗都吃没，你还使锅吃，你使手抓呀？你要是早点告诉我回来，我不就提前都刷了吗？你就看不着了。我没想提前给你打电话吗？你们的婚姻等于分了前后两半步啊，到现在，上半部叫这个。一个少爷的传奇生活啊，吃喝玩乐不管媳妇儿和孩子。下半部分叫一个女奴的觉醒，啊，就一年多，你发现这样不对了，你开始让你先生做这些事儿，带孩子，你出去开始想要奋斗了，是吧？你还想过吗？想。真想过啊？想，还想改，就现在已经迷茫了，就是不知道以后就怎么。迷茫啥呀？
现在就是有那个，就像他说的那种，他以前怎么使唤我，我现在怎么使唤他。但是我感觉这种方法就是不对呗，想要改。你还想过吗？其实我也没想说是跟他离婚，说想要离婚。但是有孩子了，为了孩子这么大了，好吧，好歹人家说了嘛，还想改变嘛，那可能是这段关系当中唯一有希望的东西了。老师们会如何去帮助他们抓住这个希望，或者告诉他们其他的路径呢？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来，博宏兄，你一个30多岁的男人，已经当了爹，还这么每天在外面玩，这个确实你的家庭责任、父亲的担当少了一点。但是我听下来，你刚才也说希望他做出改变，你认为你需要做出改变吗？需要。你原来是一个家庭的干活的能手，现在自己变成了一个千金小姐，你自己也说这就是一种报复。很显然你们两个人心中都积淀着怨气，你赌气了摔手了，他也赌气他也摔手，孩子怎么办，家庭怎么办？所以你们都要放下自己，从怨气当中走出来，都要换位思考，多想想对方的好，这个问题就解决很多了，明白吗？好，谢谢博宏兄啊。来，哎，宇东，两个人都在口口声声说孩子啊，看在孩子的份上，两个人其实刚才都说了，代表说其实对面的这个人对你来说已经没有太多的吸引力了。你们现在还站在一起，甚至还睡在一起的原因就是还有一个小朋友，对不对？全靠他维系。我说点不太一样的观点啊，我们中国人常说我们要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庭，给他一个父爱，完整的母爱。但是你们有没有想过，在一个天天冷战、天天见不到爸爸或者是妈妈的一个家庭环境里，在这样一个环境里成长起来的孩子，他长大之后会是什么样呢？他对未来、对自己的婚姻、对于未来自己的另一半都没有信心。这对于我的意思就是，在这样一个家庭不完整、非常残缺的家庭成长起来的小朋友，长大之后他的价值观、世界观、爱情观是残缺的，你们等于是在戕害他。两个人也就没有感觉了，你们的人生还有大把的精力可以去走。所谓的孩子为他负责任，其实你们在害他，这是我的一个观点。反过来我想说一下妹子啊，我觉得你之前报复之前的这段所有的苦楚的原因根源，你有没有想过？根源是你们之间的关系不对等，你们夫妻之间的关系出现了鄙视，因为你不赚钱，这是一切的根源。在他的内心，你吃我的，但是你喝我的，那你替我照顾小朋友怎么了？你应该的，你替我打扫房间应该的。所以你要想解决你们之间的问题，先不管他，你只看自己就好了，找一份稳定的收入，或者是想办法找一个能够支撑你经济来源的营生。关键是你要有自己要有底气。所以妹子，收起眼泪，忘掉报复，把所有的精力放在自己的身上，放在自强自立，放在孩子的身上，好吗？好，加油啊。好，谢谢宇东啊。来，郭老师，你整个上场之后，你脸上的表情几乎只有一种，就是尴尬。你脸上一直在皮笑肉不笑，按说你已经报复成功了，他已经变成了你想要的那个样子，可以整天在家带孩子，可以妥协，那为什么你还不快乐呢？因为其实你内心也不想这样，对的，对吧？按道理来说，如果你整个的生活和整个一年的行为就是为了报复，你已然成功了，但这不是你想要的结果。倒相反，你成功了之后，你倒不
相的折磨。好了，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媳妇儿，我以前做的确实是不对，但是我以后一定会改，但是也希望，以后你也能改一改你自己的脾气，然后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庭。以后我们好好过日子吧，各自该放一放了，不能再继续玩下去了。希望你给我一次机会。这个，我再好好考虑考虑吧。好，请亮灯吧啊！谢谢两位的分享，谢谢啊，请回，请回，请回。他们之间的这段十年的婚姻，血淋淋地告诉我们一个道理：不要用别人的错误来惩罚自己。女生其实过去是在婚姻当中的一个，我们不能说她是一个受害者，我们只能说她曾经是一段婚姻当中的一个弱势。啊，当她想变强的时候，选错了方式，其实就是用男生曾经犯过的一切错误，把自己给惩罚了。她开始延续她过去的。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请拿起你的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进入到天津卫视的直播聊天室，边看边聊。直播过后，也可以通过天津 IPTV 网络电视或者万事达手机客户端继续收看本期的节目内容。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爱奇艺、乐视视频、PPT 剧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这对夫妻会作何选择呢？请开门看看他们的选择。马上开始，请开门看看他们的选择。话筒有请啊！谢谢。好，谢谢。来，我们要感谢保湿护肤领先品牌耀保湿伊贝诗纯爱放心爱伊贝诗纯净面膜提供的奖品赞助。来，我们见证这对夫妻重新生活的一个开端吧，各位请见证。来亮灯吧，好，谢谢啊，请回啊，谢谢谢谢谢谢。我们希望，对于这对夫妻来说，今天的节目是一个新的起点，重新开始，好好的快乐的生活，大家都看着你。好了，接。